这是印度人坐公交车啊，前门、后门都可以上，然后一边走，那个人前面还把人夹住的啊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那个公交车停了一下就跑了。好，这后面又来了一台。印度的公交车它基本上不停。Hello. Where are you going? Where? China. China. Yeah. Hello. Can you speak Chinese? No. 你好。English. 你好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这是一群初中生啊，非常热情。他们这边的公交车司机基本上是不会停了很久，然后大概是停个10秒钟，然后他就开跑了。然后下面的乘客啊都追着公交车跑。你看印度的公交车。如果他们那个不追着赶上去的话，他们那个学生很难坐上公交车的。这也是印度最有特色的一个乘公交车的一个方法。Hello。通过优步这个软件，搭车软件搭了一台出租车。现在我们就坐上了这个出租车啊，然后去我们订的另一个酒店的地方。是通过优步搭车软件，然后搭的一个出租车。然后因为在印度的话，如果你不通过搭车软件搭出租车的话，基本上有可能就是会被坑掉了。跟他谈价你也谈不到便宜的价格。看一下这个内饰啊，它印度的那个出租车里面的内饰。它是开的是一个现代车，然后前面是用一个手机支架。这是一台非常一个低配的廉价的一个现代车，是一个2厢车。这个出租车里面它是有空调的，它前面那个中控啊它是改装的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 ，I come from China。China， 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 ，Yes, very good。它这里是一台手动挡的车，然后中间是中央空调，它也是手动的。在整个印度首都，它的那个日本的车、韩国的车都是比较受欢迎的。韩国的现代车在印度是比较多的，其次的话都是日本的车了。哎，这还是手动的，手动摇的一个窗户。贩卖东西。